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夏冬。上一期视频呢，给大家介绍了第一代、第二代、第三代的垂直钻孔辅助器。那今天呢，就来给大家介绍第四代跟第五代。其实这个第四代跟前面第三代来讲，功能其实基本上是差不多的。区别在哪里？第三代呢，虽然说很方便、很紧凑，但是有些地方过于紧凑了，所以使用起来有些手啊会比较疼，使用起来也不是很方便。所以第四代呢，把有一些紧凑的部分给它拆分开来了。去掉了一个手柄，因为我们感觉很多时候它的手柄的作用其实并不是很大，所以我们把手柄给去掉了。然后这个后半部分把限位跟刻度和弹簧这三个部分呢，用2根光轴来替代。然后这样呢，这个滑动的时候也是非常的丝滑。然后去调整它的这个限位的时候，也不像前面第三代，就是这个手柄非常的小，因为空间有限。那这个呢就宽松了很多啊，所以使用起来非常的方便。但是呢，有一点，它这个光轴啊，它是圆柱状的。如果我在这上面打上标，可能看着不会很清晰。所以，第四代就是又有了一个小问题的出现。那我们第五代又想到了一个好主意，把这个第2根光轴啊，改成了一根旅行材的扁管。然后呢，这个扁管的侧面刚刚好就可以把这个刻度啊打在这个侧面的侧身上。然后呢，你看这个调整限位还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滑块，然后里面呢有一颗螺母，然后我们手拧螺钉，只要拧这个螺母就可以了。确定好深度之后，往后面拧紧，然后往下压。你看这一板是不是就会比前面的所看到的第1代、第2代、第3代、第4代都会更好一些呢？对不对？所以再仔细看整体的这个结构，包括它的这个安装啊，包括它的这个整体的美观度。你看，我们除了有前面有线轨，这边还有一个加长的直线轴承，2个导向也会让它更加的精准啊。然后滑动起来也非常丝滑，整个活动的空间，你看从顶上到下面，然后这个空间呢也是非常的大，从上面到下面滑动起来真的是非常的丝滑。那话不多说，现在呢我们拿上这个第5代再去给大家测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呢钻头已经装好了。上一期视频我们在钻这种深孔的时候，是钻头伸到这个台面外啊，这样去看就是大概。但是现在呢，因为我们有刻度和限位了，装好钻头之后，把这个钻头压在这个木板上，确保现在是一个0位，然后滑动这个滑动螺母。这个时候看到我上面这个刻度啊显示，假设现在是100，我钻孔深度是要20，那我就把它调到80的位置，然后把它手拧螺钉拧紧就可以了。那这样呢，一个限位调节就完成了。那现在我们再把手电钻装上。好，再去钻这个孔啊，还是老样子，可以打开这个 LED 灯，打开之后找到我们要钻孔的位置，往下钻。好，非常方便啊。然后同时再关注一下这个限位的位置啊，我们钻到位之后，它可以很稳定的停住啊，停住之后你往上抬就可以了。这个孔呢，这样呢就是打完了。整的来说，整个过程非常的轻松，而且也不会用大拇指这样去顶着，非常的不方便。钻孔的深度呢，也可以很轻松的去调节，使用下来还是非常的不错。好了，那第5代的介绍就完成了，下一期视频给大家看第6代。